大家好，我是儿科中医田建东。为了帮助全国各地的患儿，我们特地开通了互联网视频看诊，在家里你就可以享受北京专家的一个诊疗服务，可以帮您省去路途的奔波，也可以省去您挂号的辛苦。您有儿科方面的问题，请私信或者留言，我会及时回复大家。请您关注我，谢谢大家。你好，杜瑞涵是吧？对。看看舌苔白厚，刚才我看你那照片了发的，舌苔真是挺厚的。我就把那个昨天照的那个舌苔给你发过来了。发了，看见了。他这个是有时候比那个还严重一点。有时候还严重，吃的还可以是吗？吃的就是可以，就是不吸收。从1岁半到现在，基本上可能就长了一点点，长了可能不到1斤吧。体重都是体重没怎么增加是吧？现在是2岁是吧？对，现在只有19斤。才19斤啊！现在是现在年龄是多少？2岁多少？到2岁了吗？2岁3个月。现在2岁3个月了。对。吃的还行，他不喝奶是吧？不喝奶。就是不爱喝是吗？他就不喝，他要，但是给了他就不喝。从什么时候开始不喝的？1岁就开始没喝了。1岁就不喝了，就死活不喝。这一直吃的主食呗，我们吃啥他就吃啥呗。还大便特别干吗？大便干得很，就是说拉出来的就是那种，羊屎蛋一样的那种。都是跟羊屎蛋似的。对，不过是1天1次，有时候2天1次这样子。来，让孩子对着镜头我看看。来，这个。伸舌头宝，伸舌头。舌头出来，舌头，来看，舌头。把舌头伸出来，我看看。吐一下吧。昨天我们就是那个舌苔，就是发的那个昨天那个舌苔那个白腻那个哈，老是这样是吧？对。舌头基本上老是这样是吧？他2天好了，然后过了2天就反复的很。就老这样他那个晚上睡觉的时候睡得安稳吗？晚上睡觉磨牙打呼噜，有时候还打呼噜。有时候打一下，把他抱起来，重新枕头上放一下，他就不打了。然后就磨牙。磨牙磨得厉害吗？磨牙磨得厉害，然后我们也去看了，一直吃的那个锌啊、钙呀那些，一直吃的呗。那跟这没关系，不用吃这个。那个头上出汗也厉害。那个睡觉睡得安稳吗？踏实吗？在我们家的话还算可以，要半夜的话醒来1次尿尿，然后到别人家去，到我丈母娘那些家去了，根本就不行。就睡不踏实了是吧？对，在我们家还可以。那个睡觉时候出汗多吗？出汗多。也爱出汗是吧？对。行。孩子还有别的什么其他问题吗？平常身体抵抗力怎么样？抵抗力怎么样？平常爱感冒吗？发过烧吗？爱感冒，他就是因为他身体不行的，老是爱感冒，我们都不敢带他出去，怕又出去了就感冒了。所以他的活动就比一般小孩活动少一点。你们家是哪儿呀？我们家青海的。青海啊？那个他吃药没问题吧？吃药可以，吃药厉害的很。行。从小感冒一直惯下吃药厉害的。行，那我就给你开那个中药了啊！我先给你开2周的。中药可以。我给你开2周的，给他吃就行啊。小汤药，1次1袋，1天2次啊。也行。我们这个吃中药吃的多呀，也是。行，那我就给你先开2周的啊。行，反正调的多也没调理过来。行，这次你吃药试试啊，咱们先开2周的调理啊。